睡觉啦。菲亚，你在哪里都能睡着，你是一个大笨猪吗？嘟嘟，菲亚好漂亮，怎么跟他说他是嘟？菲亚好漂亮，怎么跟他说他是嘟？走回家。阿姨，看到我挖好多一些草。你挖了那么大一篮子啊？阿姨，我给你录音碟。我昨天挖的哦。阿姨，我回去做饭嘛。啊？快点，你不要它，我要一点菜汤，你拿着。